早上骑车准备去上班，看了一下车胎，居然没气了，原来是扎了一个钉子。今天我就分享给大家一个好东西，像这种大洞，我们自己在家可以给它补了，就是这种真空胎专用的补胎胶定，只要用一把螺丝起子，我们自己在家就可以给它搞定了。补胎就是这么简单，胶定上带有螺纹，再用螺丝起子顺时针把它拧进去就可以，然后我们给它打上气，再看一下还漏不漏气，胎还可以，然后用泡沫水测试一下，完美搞定。